来这个过年的期间，若要使用护照者，都要注意，阴暗的8点是过年前领护照最后的时间。早起一透早，外交部领事事务局都未少人排队要来领护照，嘛有过年后要出国的民众提早来办。讲这个过年前收件的数量55000多件，比去年加出4成。过年连到最后一个上班日，外交部领事事务局真无闲。3207、3208。领务局的工作人员嘛，唔甲台湾规划动线，佮兼引导，唔管什么时阵要出国，早办是早安心。赶在过年前办，因为不然会来不及。昨天的人也很多，今天有，我今天来补件。整个动线还算顺畅吗？我觉得还不错，有点出乎意料，服务人员态度还不错，而且动作还蛮快的。过年前拢是办护照的高峰期，敢若1月31到2月7日的收件量到55000多人，比去年佫增加4成。最近一礼拜办急件的数字，一天拢超过1000件。基本上今天办的一般件跟速件，我们大概都已经制作完成。可是你假使今天国人今天临时发现护照效期不够，那我们就是要请这个当事人就是备妥这个参考的文件，那来到我们领务局跟4个办事处，那我们还是会视个案的情况来提供协助。来到领务局，不少人会来照相区这边来拍护照照片，不过如果是你要用自己的照片的话，要小心，千万不要修图过度。用修改相片恐惊伫出国的时会出问题。领务局讲，民众申办护照的时，当然会小可比对相片甲本人有偌成，避免互民众因为相片问题袂当出国。出国游览除了讲都要把握时间办护照以外，相关的规定嘛要遵守。若要食真无简单，规划好的行程，恐惊会乌有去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